爸爸，我入队了，是一名戴着红领巾的少先队员。我好想您回来，我去火车站接你，向你进队里。你什么时候回来啊？告诉我，我接您回家。祝爸爸身体健康，您的女儿妙生。妙生，看镜头，看镜头啊，笑一笑，1、2、3。亲爱的女儿，爸爸让你失望了。我还没有立功，但我会不断进步，争取早日立功，吃上水果糖。如果同桌再说你的红领巾不红，你就告诉他，先烈不是为自己的孩子流血，而是为了新中国的人民。每条红领巾都是一样红的。爸爸答应你，过年争取回家探亲。给你带缴获的巧克力，那可比水果糖好吃多了。我都想好了，要去缴获2大块巧克力，一块你留在家里自己吃，一块带去学校分给同学们尝尝，也给你同桌舔一口。你就问他，你的红领巾红不红？好想把手表的时间拨快，这样我就能快点见到你。特别想看着你戴红领巾的样子，看看你进队里的样子，看看你吃巧克力被甜到的样子。爸爸太想你了。给你派的人什么时候到？快了吧？高副指挥，段显锋向您报道。我跟军部要一个熟悉597的作战参谋，居然来的是你，不欢迎啊！欢迎。挂彩了啊？那个没事，小伤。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209团的作战参谋刘峰，现在的卡秋莎都归他管。刘参谋，我是段显锋。23号反敌之案那天你在吗？当天晚上的火箭炮摧毁效应并不理想，300多发火箭弹，只有几十发落在了敌人山脊上的阵地上。是啊，所以把我派过来了。你有说说高地现在的情况吧？7号阵地是敌人的营指挥所，2个高地之间的这个位置是敌人的迫击炮阵地。柱子洞南山这个位置还有一个敌炮阵地。好家伙，敌人这次赌注下得够大的。还有这里，敌军纵深5、6公里的这个位置，是他们的炮阵地和2梯队的集结地。哎，这才符合我们卡秋莎的胃口。咋说？火箭炮的射程8500米，打出去的炮弹又能爆炸又能燃烧，威力极大，当然适合打击这种大范围的面积了。你们火箭炮威力大，那敌人的2梯队和炮阵地，你们209包了。我们209包了，但是最关键的
不只是火力覆盖这个区域，最主要的是我们的战士能从这所有的坑道里出来，沿着这一条路，一直到柱子洞南山，摧毁他们的这个炮阵地。炮其实特别表扬了你。经理，说你的情报军长，这是这2天的监听报告，你看一下。这其实是8连副连长段显峰的功劳，他对炮兵很熟悉，而且善用炮火的支援，是他让炮火在阵地上活了起来。军长，军长好。这是杜文锦同志，菊亭县观察所的参谋。怎么受的伤啊？观察所被炸。观察所捕获的情报给前线很大的支援，很好。你出来一下。你刚才说段显峰在阵地上让炮火活了起来，你具体说说。他让炮火接入战斗的时间、位置、角度都极其精准，让炮火发挥了最大作用。我亲眼看到他用1个班的战士压制了敌人2个连的进攻。任务要完成好，同时呢也得保护好自己。是。뭡니까? 딴 데로 전출 가시는 겁니까? 그래. 육군 2사단 4단장에서 9군단 부군단장으로 승진 가는 거야. 아니, 그럼 여기 전투는 어떻게 합니까? 아, 그리고 전요. 중국말에 이런 말이 있어. 천자가 바뀌면 신화도 바뀐다. 아니, 그럼 저도 전출된다는 말씀입니까? 아, 사단장님, 삼각산에서는 아직도 전투 중입니다. 이제 우리랑 상관없잖아. 기회 있을 때 가야지. 사단장님, 마음은 감사하지만 전 여기 남겠습니다. 187 연대 특수부대 1막 타진된 거 너도 분명히 조사받게 될 거야. 알고 있습니다. 중국군 탄약 창고 폭파된 것도 그들이 재정비해서 다시 삼각산으로 반격해 올 거야. 놈들에게 절대 뺏기지 않을 겁니다. 우린 이미 7개의 대전차 갱도와 5개의 주둔 갱도를 점령했습니다. 또한 우린 이미 70개가 넘는 화점에 완전 무장한 4개 중대를 증강해서 놈들이 돌격 가능한 모든 방향으로 치밀하게 방어 태세를 갖추고 있습니다. 그거 나도 알고 있어. 그럼 가시기 전에 제게 2개 중대 병력만 붙여주십시오. 야, 김중령. 너 도대체 뭐 때문에 이러는 거야? 존엄 때문입니다. 뭐? 오직 중공군의 싹을 잘라버려야 우리가 미군에게 진정한 존엄을 되찾을 수 있습니다. 존엄이라. 미국 놈들한테 그걸 바라는 건 절대 불가능하지. The advance party took 2 Chinese tunnels and an arsenal. Good job. Guerrilla operation seems to be working well. But they're all dead. But victory is on the horizon. I've used 2 divisions, over 300 artillery pieces, over 1 million rounds of shells, and over 2,000 sorties for these 2 tiny hills. And now I'm just one final touchdown away. Sir, we've sustained over 10,000 casualties, including over 5,000 U.S. soldiers alone. That's why the victory should belong to U.S. Army. I don't want the South Koreans steal our glory. Sir, General Clark on the phone. Van Fleet speaking. James, I'm here with Brigadier Bowen of the 187th Airborne Regiment. Oh, sir, it's a little misunderstanding. I'll explain to him. Look, he said he wants to put the Chinese rats back in the tunnel. That's interesting. Not only that, but the withdrawn 7th Division wants to come back too. What? It's the most critical moment of the presidential campaign right now. Operation Showdown, or the Kim Hwa Offensive, should not just be a bargaining chip for the negotiation table, but a bargaining chip for the Democratic Party's re-election campaign. Yes, sir, Commander. 致四和兵团现在已经同意了我们30号反击的计划，就是苦了我们的战士呀，他们还要在那儿再坚守2天。老崔，再多给你2天行不行？不行，让我们29师来打，
费了这么大劲争取的2天，怎么可能让给你们？军长，前线的战士都支持30号再反击，大家都不想再重蹈23号的失利。张显阳，有，我令你率86团、87团参加上甘岭战斗，再调3个营的兵力抢运弹药。是。向守志，有，我知道你们44师早就按耐不住了。 但是，既然我们把这场仗交给了45师来打，那我们15军全军上下必须支持45师。我令你率部队进行正面反击作战，以钳制西方山方向之敌，减轻45师决定性反击的压力。请军长放心，44师一定全力打后配合，服从大局。崔师长，现在15军全军的老底儿全压在你们45师身上了，回去一定好好的研究作战反击的战术。 不能辜负全军的信任。45师坚决完成任务，不恢复阵地，不停止战斗。好，同志们，上甘岭战斗一时结束不了。我们夺取阵地之后，敌人一定会发动猛烈的反击。12军的后备力量马上就到了，我们15军。 绝对不能把一个烂摊子甩给人家。西哥，反击动员会就差你这代理副连长了，你快来吧。你瞎说什么呢？段副连长他会回来的。可现在离反击开始也就8、9个钟头了，他还能赶得上来吗？副连长到。哎，同志。 刚刚接到上级的命令，大反击再推迟2天。啥？这也太突然了吧！连长，那战士们还等。段副连长有说什么时候回来吗？段副连长甚至别想了，暂时回不来。双喜啊，我不管你这件事怎么看，都先放一放。眼下最重要的是战士们的情绪。 我知道你是舍不得你这个好领导，我也舍不得这个整天跟我拌嘴的家伙。可眼下就这个情况，我们必须迎难而上。三坑道那边我还有很多事儿要去准备，一坑到这儿就交给你了。你能不能撑住？连长，推迟反击的决定通过大会，效果应该不太好。 我建议咱们先开党支部会议，让党员们先组织起来，分组传达精神，发挥骨干作用，安抚好战士们的情绪。开教了啊！去吧。是。同志们，推迟反击的决定已经做出了。从现在开始的每一刻，每一个战士都要做好作战的准备。 同志们说好不好？好！让我们一起喊出这4个字：保家卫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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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坚守在武圣山和上甘岭的英雄们，我衷心感谢你们的英勇、顽强和战斗意志，在半个月的苦战中，获得歼敌12000名的辉煌胜利。 你们为全军争光，为烈士们复仇，请继续战斗下去，再接再厉，将进攻的敌人全部歼灭在我们的钢铁阵地上。我没有别的东西，只将我私人所买的水果糖、罐头梨，全部送给最前沿坚守坑道，并连续反击敌人的这些最可爱的人。 希望你们收到这些礼物后，更加顽强的战斗，争取早日恢复全部阵地。下来参加反攻动员大会的坑道代表们，返回坑道之前，我请他们吃饭。看到他们狼吞虎咽的样子，我很心痛。他们在坑道里忍饥挨饿10数日，依然没有停止战斗。 并积极准备反攻，
这样的精神就是15军不可战胜的原因。同志们，作为上甘岭最艰巨、最重要的一仗，必须要打赢。我们要把美国人打回到谈判桌前，能不能胜利？能！무슨 소리 안 들려?快！主押车，快！都到了吗？这一路得都进坑道口了，敌人没发现咱们。快，小伙来！김효, 벌써 이틀째야. 너 매일 밤 진진한 척 하고 왜 맨날 여기 와서 자는 거야? 연 대장님, 미리 말씀드리려고 했는데 나 허리가 안 좋아. 동지 산에서 잠을 잘 수가 있어야지. 그게 아니라 밤에 놈들이 쳐들어오면 제 시간에 도망 못 갈까 봐 그런 거잖아. 아니 뭐 그게 잘못됐어? 미군 187 연대도 중국군한테 찍소리 못하고 당했어. 밤에 진지에 있는 거 위험하다고. 야, 이 새끼야. 너 우리 대원들과 조국을 대할 면목이 있어? 넌 군인이야, 군인! 또라도 군인답게 죽어야지. 187연대 특공부대가 중공군 탄약골 날려버렸어. 이건 우리한테 기회야. 놈들은 밤이 되면 자기들 세상이라 생각해서 분명 야간에 타작을 옮기려고 할 거야. 당장 진주에 돌아가서 공격할 준비해. 하지만 내가. 다신 도망칠 생각하지 마. 미 7사단 31연대 배일대위가 지금 밖에서 기다리고 있어. 알겠어. 내가. 同志们啊，同志们，咱们那个伤员啊，一批一批的往下撤啊，咱们轻伤的先护送这个重伤员往下撤，明白了吧？明白啊。明白。对。指导员，你这不指挥战斗，跑这干啥来了？过来看看。撒一边去。来，我先扶你上。慢点。没事。哎，你看吧，这伤啊，得到后方医院去治，所以您先下高地吧。下什么高地？后方医院才能治。轻伤不下火线，知道不？这就是轻伤不用下火线。伤重不重，您自己还不知道。这2天走路都不利索了。我自己伤，我当然知道了。腿脚不利索，那是我不愿意走。那多年的厨子还能让眼给薅着？你可别搁这给我做思想工作了。你这思想工作做的呀，就跟那个外国那个面包似的，外国制包子，一点味儿没有。那可好吃了，没吃过呀？你别让我笑你。哎呀，真的，您就先下去吧。这伤啊，早治早好。这些个伤员们，明天都能撤下去了。那这样，明天我跟最后一个伤员一块儿下去，行不行？说好了啊？肯定的。行。
一想到您不在这儿了，真挺舍不得的，心里挺怵的。我可以不走啊。不行，伤得治。好，别让我笑啊！好，别，那有枪眼儿，你这一天天的。哎呀，不是，你这小子怎么越活越抽抽了呢？还啊，当了副连长反而胆小了呢？你忘了刚来那时候了？这下天不怕地不怕的，多少人都摁不住你，层层往外跑。那时候老想着是一个人，但其实从来就不是一个人。所以从现在起，我得对每一位同志的生命负责任。臭小子，行啊你啊！上高地没几天，这家长进可不小啊你啊！哎呀，双喜同志，成熟。双喜同志啊，按照你的感觉，好好干。American forces have poured out of the occupied tunnel after yesterday's explosion. According to our scout, the enemy have not entered either. That's not true. Our area recon shows the comm is stockpiling ammo on Triangle Hill. This is the calm before the storm. If you don't do something now, you'll be dead by tomorrow. I understand now. Colin King ordered me to attack tonight because of you. Sir, I've given you the reality of the situation. It's up to you to act on it. Very well. We found some tunnels here. Where we do start? Here. They moved a lot of ammo here. Okay. 副连长，侦察哨刚才报告说，敌人正在集结兵力。美军还是伪军？不清楚，山下没有发现大规模运兵的迹象，应该是敌人知道咱们在运送补给，想来个突袭战。通知运输队今晚暂停，各坑道准备防御。副连长，防御是不是太被动了？咱们要不要主动出击，给敌人来一下子？打疼了，自然就缩了。军里让咱们积攒实力，到了30号再进行反击。今晚不要暴露实力。那是不是先把分散在各坑道的兵力先集中一部分，到时候也好机动作战？坑道里有2排和3排，够了。连长，有几个坑道发现伪军迫近侦察，呼叫炮兵，半小时后地面覆盖。是。命令是死的，人是活的。总之捂着兵力不撒出去，敌人只会越来越猖狂。如果咱们现在不主动，到时候真打起来只会更被动。小毛啊，你说的都对，但我不想再有任何同志牺牲了。我去通知运输队，让他们今晚暂停。去。我是李庄，我是李庄。门外有多少蝎子？门外有多少蝎子？蝎子有很多，蝎子有很多，数不过来。不要出门，等待清扫队。不要出门，等待清扫队。亮子，有通知3排所有战士，坑道位集合。是。出咱们这儿了。弹药坑道外面有敌人，我得带人去支援。弹药坑道很坚固，敌人很难攻进去。弹药坑道对30号的反攻非常重要。
不管敌人是不是真的要攻击弹药坑道，我都得先过去解围一下，不能再让上次的事情发生了。小心埋伏，守好指挥所，我不在的时候由你指挥。是。什么情况？刚才敌人还在，打来这一枪就跑了。副连长呢？副连长呢？前面，张杰啊！敌人在打伤员坑道。坏了！但是跟我走，其他人坚守弹药库，听到没有？是。全体注意，去伤员坑道。护好伤口啊！快，轻一点，轻一点。怎么样，疼吗？轻一点。护好伤口啊！快，轻一点啊！还好吗？不行了，大家快撤！快撤！快撤！指导员，你们快跑！指导员！
他怎么样？中枪。没事，把你枪给我。拿好自己的枪。战场上啊，枪口永远不要对着自己。这一发送我了。打好自己的仗。打仗就跟做戏一样，吃饱了就得下桌。不行。我吃饱了，先下桌了。不行，不行，不行！你说的每一句话，我都听到了。一定会拿好自己的枪，打好自己的仗。是我害死了指导员，我不去背那桶水，他就不会受伤；我不先去弹药坑道，他就不会死。消极避战，你还有没有一个当志愿军的样子？你以为避战就会减少伤亡吗？做梦！我们15军老八连那时不是以攻为守，掌握战场的主动权。你呢？让你当班长、当排长的时候，你还敢打敢冲；当你当了副连长了，你反而畏畏缩缩的。看你现在这个熊样，大气儿不敢出。你还是不是当初那个天不怕地不怕的双喜啊？你赶紧说话呀！连长，是我判断失误，所以害了各位同志，害了指导员。指导员他明明明天就可以下高地了，他的牺牲是我害的，所以连长，
我请求您撤销我副连长的职务，我想当回战士。你胡闹！这副连长是你想当就当，想撤就撤的。你想当逃兵是不是？我不是逃兵。你还说你不是逃兵？上敌为战，完不成任务，这就是逃兵。老德，也只有你能治得了这小子了。去，找一旮旯，好好反思一下。是。I conducted mounted warfare in Europe. In comparison, the battle in Triangle Hill is tougher. And how would you compare the German infantry to the PVA? I don't want to make that comparison. Sir, the Rock 2nd Division reported that they took a tunnel in Triangle Hill. They pulled out after complete victory. Good news. Yes. One platoon of the U.S. 31st Regiment participated in the battle. They claimed it was a casualty tunnel. How could they attack the tunnels for casualties? That violates humanitarian principles. Well, let's stick to the report of the Rock side. Yes, sir! General, how do you think the war situation will proceed? I've heard that the PVA are moving supplies into the tunnels. Will they launch a counterattack? The outcome is pretty much determined, isn't it? Do you mean on Triangle Hill or in Washington? Okay, let's move on from this topic. Eh, 参谋长，我看这白菜啊，想起老胡来了，胡满仓。哦，哎，九纵的时候，这胡满仓就是老战友了。这小子给我留下印象最深的一次就是淮海战役的那个庆功宴，他做的那个猪肉炖粉条，太香了。哎呀，还有那小鸡炖蘑菇啊，对，一绝。别说了，馋死我了。咱们就我没吃过他做的菜。这小子有个特点，我当时就发现，哎，他在哪儿，身边都围一群人，哎，听他在这讲故事，这满嘴就是柴米油盐呀，吃吃喝喝。哎，后来我发现这小子有本事啊。你看谁受伤了，谁想家了，啊，谁掉队了，谁心情不好，有事想不通，哎，他就拿这吃喝论道，拿吃喝做思想工作，都把人给开导了，还给你写快板，哎，给你打着唱着。后来我一想，这么个人才，太适合当指导员了。对啊，战士们都喜欢他。啊，咱们这战士天南海北的，文化程度参差不齐，他就拿这吃喝给你做思想工作，那一绝。是啊，我刚到8连的时候，我觉得他特土，后来我发现，他那个土啊，是钱地里的土，能种庄稼，能养人。我跟着他，接了地气儿，还学会了当连长。哎，行。胡满仓同志啊，昨天晚上牺牲了。猪肉炖粉条，你尝不到了。哎，咱要是都能活着回去，
我能给妙生当个干爹不？你咋的呀？你怎么突然跟我说这个？这不没姑娘吗？想哪个姑娘？啊！报告军长，8连指导员胡满仓带8连前来报道。你继续啊！报告首长，我说完了。